如果机器的话有异响哦，首先的话检查一下是不是输出台这边发出的声音。如果是输出台这边的声音，有可能是这个旋钮拧得太紧了，要把这个旋钮松掉。松掉之后的话，把输送台这里往外拉一下，拉出来一点。这边的话往外掰一点这个金属片，这边机壳这里。拉了之后，然后的话再把旋钮的话紧回去。不用上很紧，差不多有点紧就可以了啊。然后的话再试一下，看一下那个异响声音还有没有。那个第二种情况的异响啊，有可能的话是传动轴发出来的，传动轴就是这个位置的轴，看一下它有没有不平整，就是左边的话就是跟右边的高低的话里面是不是不一样。现在我们可以看得到，左边的轴没有在这个套筒的中心位置，也就是说，这个套筒的话，这边的话稍微要靠上一点。我们可以仔细的再看一下，这个套筒的话，下面的话已经刮到这个轴了，上面的话还空很多。这个时候的话就需要调整一下这个套筒，这边的话是可以上下活动的。接下来看一下我们如何调节这个传动的这个位置。先拆除防护罩，这个时候的话是套筒太高，我们就拿一个锤子，拿一个螺丝刀。顶在套筒这个位置，把它稍微往下敲一下。现在我们就发现的话，基本上的话，这个轴的话就在中心位置了。如果说太靠下面也是一样，如果说我再往下敲的话，就会敲过头了。这样的话，机器就会有异响。这样的话就是说，要下面的话往上敲过来一点。如果出现这样的情况也是一样，机器可以往后翻倒，可以拿锤子跟螺丝刀把它往上去稍微敲一点，直接顶在外面的那个套上面敲。差不多到中心位置的话就可以了。像这样开机就没有声音。还有一种异响的话，有可能是这边压货轮和橡胶轮发出来的。这个时候的话，我们就是说要看一下是不是这边的话，就是先把这个压货轮先拆下来。一个是压货的压力的话不能太大哦，可以适当的下压一点，不能的话螺丝的话一直顶到下面去了，这样的话压力过大的话会把里面的轴承的话压出异响来。一般情况下，我们可以先把这个压货轮先拆下来。
然后提高压花轮的底座，往上提，然后把压花轮取下来。取下来之后，我们重新开机，听一下有没有异响。如果说没有异响，那么就是压花轮这边发出的一个是噪音，一个是压花轮，一个是下面的一个橡胶轮，两个轮子的话都有可能性。也可以把下面的那个螺丝稍微松一点点，再听一下是否还有异响啊。这个螺丝可以适当的稍微松一点点，然后再轻轻的把它剪回去，然后再听一下是否还有异响。这个就是排除异响的3个方法啊，3个方面。